大风歌，汉，刘邦。大风起兮云飞扬，威加海内兮归故乡。安得猛士兮守四方。大风刮起来了，吹得白云漫天飞扬。我刘邦威武一生，平定天下，现在衣锦还乡了。可是还能从哪里能找到勇敢的战士替我镇守四方呢？在刘邦晚年的时候，淮南王英布起兵反汉，他英勇善战，军强马壮。年近60的汉高祖刘邦不得不亲自出征平息叛乱。后来他击败了英布，在得胜还军途中，刘邦顺路回到了自己的故乡。他和家乡的父老乡亲们一起欢饮庆祝，酒到尽兴处，刘邦一面击筑，一面高声唱出了这首《大风歌》。这首诗只有短短3句，前2句直抒胸臆，雄豪自放，表现了刘邦年轻时的踌躇满志和威风凛凛。第3句却语气突转，透露着一丝焦灼和忧虑，抒发了晚年的刘邦对国家未来命运的担忧和惆怅。汉朝开国皇帝刘邦白手起家，创立了强大的大汉王朝。汉朝是我国历史上继秦朝之后的第2个大一统王朝，它的实力和文明程度与当时欧洲的罗马帝国并列。而这时的刘邦可能不会想到，他所祈求的猛士在后代会如雨后春笋般接二连三地出现。他的后代汉武帝刘彻也是一名伟大的君王，汉王朝在他手中走向强盛。汉武帝时期，霍去病北击匈奴，封狼居胥；张骞出使西域，打通了丝绸之路。汉元帝时期的陈汤更是留下了“明犯强汉者，虽远必诛”的豪言壮语。